上课的时候的照片。那个发言要举手，这也是那个犯规的一项有发言要举手，所以你看他们问问题的时候，这个是在教室里面开的，这是告诫的对但是或者这边你在教室的部分有一个很重要，因为这个教室的话，里面这个是不是都是小朋友桌椅，里面有些你看英文昨天就是会放在，如果你说真的是之后在教室开始把这个上课请下跟小朋友，提醒再提醒，就是他们这些东西有些科多里面都还有放小孩子的东西，就是白天上课的一定要交代小孩子都不能去动它，连动都不能动，连翻不要好奇在那边翻，因为学校把这个教室借给你，这个老师把教室借给你。你要是说里面的东西有被犯或怎么样，那个学生跟那个老师反映的时候，哇，那就会很大的困难。你的科林共跟我们讲的时候，到时候的话下学期他就不愿意再见我们，再读。所以这个东西是我看到这个图这个教室的时候，对学校的经营这个是很重要的，要提醒的好，来这也是学校的一个补习班。这个就是活动中心的，你看桌椅不一样。学校企业中小朋友的这个活动中心就是这样的。这里找活动中心要有教室的才会有这种才会它有名字的。你看说。那个活动间没有这个东西，没有桌子，没有椅子，上课你还要去翻桌子椅子去用这个多好。所以你要找活动中心的人，这个也是一个要点，它的环境它的设备，我们也是要考量的。这个都是椅子、桌子都是他们在活动中心就有，所以很方便就可以这样子开展。然后这个是也都是这个是上课的提醒这个就是为什么有的小朋友会比较小，所以为什么要排2次3位？这个可能就是帮他使这个我听到3位纪委的他不认识的，你要帮他指一下，公让他对。所以2次3位老师的用意就是这样子我听他的部分。然后这个是然后看我们这个就是教室有一个孔子真相，我们这多是这边，这就是小朋友，职工老师，你看这边有4位职工老师，这是，好，对吧？没有几个案。